在国内销售，服务广大国内板式家具客户，为国内客户提供速度更快、精度更高，对自己的售后有信心，更是对整机质量有信心。对于机器自动上下料盘式换刀排钻包开料机的海外款，具有5点优势：一、自动上料，插车将一打板材放置在上料处，在上料区有自动感应的光电开关，每当设备自动抓一张板材，上料处会自动升高至设备同样的高度，方便下次抓料。2、自动打垂直孔，吸盘自动抓料后，定位装置调整板材至最佳状态，系统读取软件生成的加工代码，排钻自动执行打垂直孔。3、自动开料，打孔完毕后进行开料，包含切异型。板材切割后，推料装置下至台面。4、自动下料，把切割好的板材推至下料区，同时吸盘抓一块新的板材到加工区，下料同时上料，工序不间断。5、机器节省人工，适合大批量工程定制方案加工。在机器方面，更具有以下8大特点：一、采用意大利原装进口9000瓦大功率换刀主轴，切削力度大，加工速度快；采用台湾技术12把斗笠式自动换刀专用刀库，能适应各种柜门花型制作。2、采用意大利原装进口5+4 L 型垂直排列数控排钻，打孔速度快，精度高。3、采用日本4伏系统和行星减速机，保证机器机械部分运行速度、运行精度。4、电器件采用施耐德、欧姆龙、西门子等全进口部件。5、采用台湾先代控制系统，机器控制器界面设计人性化、便捷式操作，普通工人经简单培训即可上岗，无需专业的技术人工，减少技术工人人数不足而制约工厂发展。6、台面为双层多密度真空吸附台面，可强力吸附不同面积的材料。7、整机机床经过时效回火处理，清除焊接产生的机床应力，让机器的地基达到长时间稳定性。导轨、齿条均采用上银、THK、亨利安等国际一线品牌，并且在行业内首先推出导轨压块理念，解决了业内导轨在运营3、4年以后存在的导轨精度不稳定。同时，帕特机械推出全自动封边机、全自动激光测打孔机与自动上下料盘式换刀排钻包开料机，组成了完整的板式家具生产线，一站式解决板式家具的开料、封边、